这个女孩被南洋秘术缠身，竟然对亲生父亲大打出手，恶灵借女孩之手肆意妄为，接二连三的诡异事件正在这栋海边别墅内上演。这就是本期要讲的泰国恐怖片《南洋秘术》。深夜的树林里，两个男人扑倒一个弱女子，让她把曾祖母的灵魂交出来。其中一个男人还是女人的亲生父亲，他们在林中布置法坛，然后把女人绑在一旁的树桩上，似乎要进行什么秘术。谁知刚才还在求饶的女人突然间眼球翻白，声音也变得无比苍老，她恶狠狠地发出诅咒，然后抠出自己的左眼。原来这个女人是被曾祖母的灵魂附身了，所以她父亲老白才会请灵媒阿强过来为女儿做驱邪仪式。就在这时，独眼女人猛地吐出一滩脓血，里面还混杂着蛆虫，紧接着桌上的蜡烛也跟着熄灭。老白重新将其点燃，可转眼就被女儿吹灭，她只能不断地擦亮火柴，借着微弱的火光寻找女儿的位置。阿强见状冲过去按住女人的头顶，不断地背诵祷文，这才帮她恢复平静。转眼就是许多年过去，独眼女人已经垂垂老矣，她站在一栋别墅外四处张望，不知在打什么主意。不久后，狼叔带着老婆孩子搬进这栋别墅，他们并不是真正的房子主人，只是托朋友查特的福过来暂住。小女儿玲玲很讨厌这里，她不想跟原来的朋友分开，但家里的经济状况出现问题，狼叔也没有别的办法。女主人玛丽开始收拾房间，她从纸箱里翻到了一本黑魔法书，里面的纸张泛黄发霉，看起来也没有什么内容。玛丽随手把书收起来，让两个女儿帮忙整理。玲玲和姐姐米娜把箱子搬进了仓库，结果在杂物中找到了一条项链，而且柜子夹层还有动物的脚。喜欢古董的米娜随手把它揣进兜里，然后跟妹妹一起上楼。傍晚，两姐妹早早上床休息，米娜觉得肚子很饿，就想下楼找点东西吃，结果走廊旁的门不停乱响，米娜觉得奇怪，就想把门拉开，结果不小心把门把拽断了，里面还窜出一只大黑耗子，她觉得恶心，就想赶紧回房，谁知身后的房门又突然合上。米娜转身看向暗处，隐隐约约看见了一个人影，她正想凑近了仔细观察，结果眼睛突然一痛，等米娜再睁开双眼，门口的诡异黑影就消失了。第二天，一对年轻男女登门拜访，说是要来修理别墅的门把手。玲玲不耐烦地在旁边刷手机，等待修理工结束工作。蒙头巾的女人借用洗手间，无意间瞥见一旁的垃圾桶，地上掉出来了一块卫生棉。镜头一转，头巾女来到了大厅，正巧碰上了女主人玛丽。她介绍自己叫阿美，带着弟弟小李过来修理门把手。阿美看起来温柔可人，很容易让人心生好感，但实际上她是村里灵媒的妹妹，经常帮忙处理中邪的村民，做事果断狠辣。阿美一直梦想着继承哥哥的事业，可家里的巫术只传给男丁，不管他怎么争取都没办法得到大哥的认可。阿美知道多说无益，他掏出狼叔一家四口的合照，恳求大哥帮个忙。至于具体要做什么，导演暂时卖了个关子。另一边，狼叔正在努力的找工作，有好朋友查特帮忙疏通，他很快找到了一份差事，负责本地社区的业务开发。傍晚，玛丽闲来无事，就翻出那本黑魔法书瞎看，里面反复提到一个词，镇尼。镇尼是伊斯兰教中对超自然现象的统称。他看到一半的时候，狼叔回来了，玛丽顿时气不打一处来。他早就问过查特，狼叔七点就离开了工地。玛丽质问丈夫到底去哪儿鬼混了，其实也不怪他敏感，狼叔破产就是因为被女人欺骗。两人你一言我一语的吵了起来，米娜听到声音下楼制止。玛丽看在女儿的面子上偃旗息鼓，她独自上楼休息，不料身上的薄毯突然掉到地上。玛丽起身想将窗户关好，结果看到院子里站着一个长有羊角的怪物，她看到入神，没留意到手边有一只蝎子，结果被狠狠地蛰了一下。等玛丽回过神来，怪物已然消失，紧接着外面突然传来玲玲的尖叫，夫妻两个赶紧跑出去查看，结果发现一只黑色山羊被开膛破肚吊在院子的秋千架上。玛丽好不容易安抚好女儿的情绪，就跑到洗手间呕吐，恐怕是被蝎子蛰了的原因，她的身体有一些不舒服。次日，玲玲坐在海边发消息跟好友吐槽昨晚的怪事，不料独眼女人猛地凑过来，用得问问边讲多呢，问就能讲出来。
玲玲听不懂老太太的意思，只当老人家是在胡说。傍晚，老叔联系警察局，加强了房子周围的巡逻力度，想抓住恶作剧的人。不料深夜，玛丽被女儿叫醒，她循着声音来到了地下仓库，并没有看见女儿的身影。就在这时，一个沾血的珠子滚过来，玛丽捡起来一看，竟然是一颗圆滚滚的眼球。她吓得立马松开手，并且瞥见玲玲蹲在角落，似乎在啃食什么东西。玛丽想伸手叫醒女儿，却看到对方满脸是血，她察觉情况不对，赶紧往楼上跑，结果房门被人锁住了。镜头一转，玛丽从床上醒来，刚才的一切就像是一场梦境。她觉得最近体弱才会多梦，所以第二天一早就去看医生。好在蝎子留下的伤口并不严重，医生只开了一些抗生素跟止痛药，但不知为何玛丽的身体并没有好转，总是止不住的咳嗽。这天傍晚，她带着女儿出来买东西，结果车子开到一半，引擎熄火了。那个奇怪的羊头怪人就站在不远处的路灯下，下一秒引擎恢复正常，怪物也跟着消失不见。玛丽想赶快开车回家，谁知一辆货车猛地冲过来，将他们的车子撞了个底朝天。狼叔那边左等右等不见妻子回来，倒是在路口看见一个黑衣人，他心里觉得害怕，就想开车离开，不曾想后视镜中映出一个怪物的影子。狼叔吓了一跳，可车后面空空如也，啥也没有。他刚要松口气时，警察突然出现，并告知了玛丽母女出车祸的事儿。等狼叔急匆匆地赶到医院时，大女儿米娜已经不行了，玛丽也一直处于重度的昏迷状态。不久后，狼叔帮米娜举办葬礼，附近的村民都过来吊唁。小李因为家族世代都是灵媒，体质跟一般人不同，他在灵位后面看到了米娜的鬼魂，瞬间僵在原地不敢活动。至于许久未登场的阿美，也站在葬礼外盯着狼叔，难道说这两人之间有什么联系？又过了几日，玛丽恢复清醒，狼叔将大女儿的死讯告诉对方，谁知玛丽突然情绪失控，护士赶紧把狼叔拉出去，给玛丽注射了镇静剂。狼叔回家的路上给阿美打电话，可对方并没有接通。此时的阿美正在辅佐哥哥做法，桌上还放着玛丽一家的照片。看来最近的意外情况很可能就是这俩人搞的鬼。狼叔打不通阿美的电话，只能去他家找人。同一时间，小李刚好回家，他察觉屋里有人，就趴在窗户外面偷听，没想到狼叔跟阿美真的有一腿。小李马上翻找姐姐的柜子，居然看见两人的婚纱合照以及一张流产通知。更惊悚的是，那个流掉的死胎就泡在一个玻璃罐里。小李直接抱着罐子出去对质，狼叔看到死因脸色巨变，他似乎并不知道这个孩子的存在。当年狼叔抛弃阿美去大城市闯荡时，确实不知道他已经怀有身孕，更想不到阿美会报复自己的家人。事到如今，狼叔只能恳求原谅。怎么好让安娃在当年们塞不了白狼靠他们养为末了。狼叔希望阿美放过他的家人，自己愿意以死谢罪。阿美闻言毫不手软，一刀刺下去，不料被哥哥拦住。大哥不想看他一错再错，就把一个小人递给狼叔，说这个东西就是诅咒你们一家的灵魂，只要将其毁掉就能结束一切。狼叔带着小人回家，可玲玲已经遭遇意外，那个独眼女人将她敲晕，并用玲玲的血施展秘术。回家时，小女儿早就不见踪影。她走到窗边查看，发现玲玲跑出了院子。小李和帮手刚到别墅附近，就看见玲玲跑进树林。三人赶紧下车追上去。树林中大雾弥漫，一切就像独眼女人被抓那天。狼叔很快找到了女儿，只见玲玲握着刀站在前方。另一边，小李等人突然听见喊声，他们循声跑到现场，看见玲玲正压在父亲身上，锋利的刀尖马上就要刺伤狼叔。小李找来的灵媒父子正要上前阻止，结果被玲玲的能量震飞。灵媒大师赶紧掏出念珠背诵祈祷文，玲玲受到干扰，果然放开了狼叔。他整个人浮到半空，突然发出了一阵咆哮，灵媒等人差点被冲倒。狼叔这才想起手里的小人，赶紧将其丢给灵媒，后者马上用火机点燃小人。谁知玲玲猛地扑过来，直接扭断灵媒的脖子。玲玲火速捡起小人逃跑，狼叔唯恐女儿出事，赶紧追上逃跑的玲玲。医院里的玛丽听到消息后，也跟着查特赶到现场。玲玲这会儿已经跑回别墅，狼叔一路追着她进入仓库。玲玲如同鬼魅般飞窜，一个飞扑过来抓住狼叔，他用脚死死地踩住对方的喉咙。
狼叔好不容易挣脱束缚，就被突然现身的羊角怪物抬到半空。他因为窒息渐渐失去了意识，等狼叔清醒过来时，就看到玲玲站在前面，女孩正将手中的匕首对准自己。其实是羊角怪物站在玲玲身后，想促使她自我了断。狼叔不能眼睁睁地看着玲玲死掉，他走过去抢夺匕首。就在这危急时刻，玛丽现身，她握住丈夫的手，想一起唤醒女儿。紧接着林美大师的儿子也赶到现场，尽管大家齐心协力想换回玲玲的神智，但女孩仍然把刀刺进了左眼。好在怪物夺走她一颗眼球后就放过了玲玲。事后小李回家找哥哥算账，却从对方的口中得知他根本没对玛丽一家下死咒，只是在糊弄阿美，帮妹妹吓唬负心汉一家而已。小李闻言一头雾水，可昨晚他亲眼看见玲玲确实被镇妮附身了呀。时间回到几年前，阿强费尽功夫才将独眼女人体内的镇妮拔除，他将恶灵封印在山羊角中，让老白妇女好好保管。而查特就是独眼女人的后代，他记恨狼叔害自己投资失败，所以故意请他们一家过来赞助，想让羊角内的恶灵害死狼叔。知人知面不知心，狼叔怎么也没有想到帮自己找房子换工作的好朋友居然背地里想害死他全家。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南洋是明清时期对东南亚一带的称呼，除了廉价的海鲜、猎奇的人妖，泰国最出名的就是各种秘术，古曼童、下降头、养小鬼，这些巫术基本全部源自东南亚。电影名叫《南洋秘术》，却没有将这些神奇巫术展现出来，一大半的篇幅都是在故意吓人，属实有一些本末倒置。